出院了，朋友们，真没想到现在怀个孕生个孩子这么难。我怀前面2个的时候，那时候还小，啥都不懂，就是检查的话都没咋做过，就感觉到时间了去生呗。我跟你讲，这一回你必须得给我矫情点啊！这1个月就给我躺楼上，我天天带你去打针都管了，好吧？一个小孩一个样，可知道？我给他躺晕烟，躺1个月，那也得躺。哎呀妈了哟！你哪去了？我上你老二去了，给你老送点橙子啊！我买点菜。你家老婆婆戴眼镜真洋气，洋气。咱妈回来了，以为你赶回去了嘞。我哪能戴眼镜赶回去？我得上午给小孩做饭，我赶回上午小孩吃饭。我跟你讲，就是我昨天晚上不跟他睡吗？那里边住一屋的人，我第2天早上醒来让他说，昨天晚上没一个人睡着嘞。俺的娘呗，他大后响铃啊，走廊里边。走了，我睡的，我该车后边睡，他搁前边睡，我都睡不着觉了，车后车的。我跟你说，走廊里边都，我去上个厕所都吼吼的都能听见。你是真闲不住，赶快给我上床上躺着去。好嘞。立刻。我扫地了。这才几天不在家，这眉都长出来没碎了，真是这么快。换了套薄的睡衣穿啊。这样睡觉舒服啊，那个太热了，那个。睡一套还好，一直不累。哦，对了，就是医生说你血糖有点低，然后还有点贫血。我在想怎么给你治疗呀？是直接拿药呀，还是靠食疗呀？咱也不懂这贫血咋弄的。你明天给我买个乌鸡煲汤喝吧。管，我的拿手菜。这个4月份的农村啊，是真的漂亮，绿油油的都开花了，你瞅瞅。还是老家好啊！阿娘，今个煮啥好吃的？啊？你不要吃窝头，吃窝头肉掺辣椒，炒个薯条，炒个面蛋。啊！你不说，昨天俺闺女哭，很多人都说的，肯定你不给她做好吃的了。她喜欢吃辣的，她不辣，今天她自己酸的。她说你偏心，她说你做的都是豪姐喜欢吃的，闹得跟啥样？我今天不是问她了吗？我讲今天你吃啥，中午你吃啥，我就给你买。我花钱不怕花钱，我问你给我吃啥，给我说出来。今天他要吃窝头，窝头掺辣椒，掺肉烧，加窝头吃。不要来，又没啥事。来哪呀？过来，宝宝。那第二大嘴的谁？那几个？啊？有的你看买点，买点啥？哎，啥都不要买，家里东西多得很。你该楼上来，你是该搬地下吧，搬地下。啊，妈上街上吃。你先叫我带上来，我带个我带家还得送馍，还得送馍，还得弄啥？啥子？咱下午走。不该这个吃了，咱不该这个吃，我这个。拿钱。不要谢谢。不要，他这也不是，哎呀没事。他就包个胎，拿不要，谁的钱都不要。俺得学，都要买，我该买了，买那些就买点啥呀？不能买点吃的。你别管，他给了他自己不当个头，一顿过来还钱，你说的吧？你快钱了，快钱了，谁的吧？快钱了。你是吧？不该这吃，不该吃。不是我把他下半年钱就没准备点事，就在不等到下午找他赶紧吃。你走。有啥我再来啊？啊，你慢点啊。啊行，你看2人一口水都没喝就走了。你看2个小鸡子，姊妹，我跟你讲，就是俺媳妇这娘人一来，俺妈一再强调，不是我叫她干的活，不是我叫她干的活，是她自己要干的。明天叫钱回来给咱来了啊。都给咱来，还给我拿那些钱。你看这是啥？你最爱？谁买的？是我不知道，是恁娘人买的。姊妹们能帮忙点个赞吗？知道我喜欢吃榴莲。得高低得给你换个洗衣机，明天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好嘞。